的形状，然后挑鞋底的线头，钩织低帮部分和高帮部分。其中鞋底和低帮部分不分左右脚，高帮部分需要区分左右。我们先来学习鞋底的制作。首先来看一下制作鞋底需要准备的材料，这里需要一大一小两个鞋底纸样，这里两个纸样大小差距不大。我们材料包中有配好对应尺寸的两个纸样，这里我以鞋长9厘米的纸样为例进行演示。然后还需要用到三块布料，分别是短绒布、布织布和防滑垫。这里我随机取一个颜色的防滑垫做演示。先对照稍大一点的纸样，裁剪相同大小的短绒布和布织布。完成后，再对照布织布，裁剪稍大一点的防滑垫。最后对照小的纸样，画出缝合位置，并进行缝合固定。先来裁剪短绒布和布织布。这里我先裁剪布织布，拿起稍大一点的纸样，放于布织布上方。用水溶笔沿着边缘
再核对一下这里标记的点与纸样上的帧数是否对应。完成后，将短绒布有绒毛的一面放于上方，布织布放于短绒布下方，注意形状要对应。再拿起防滑垫，防滑垫平滑的一面与布织布另一面对应，放于居中一点的位置。在中间区域用珠针进行固定。标记好位置，开始缝合。采用包边缝合的方法，沿着短绒布的标记位置一一对应缝合。这里我随机取一种颜色的缝合线，将线绕鞋底一圈。然后取这个尺寸3到4倍的长度，尽量长一些。由于是双股缝合，再取相同长度的线，最后穿入缝针缝合，取好线往下开始缝合。缝的过程中需要把防滑垫边缘折入短绒布和布织布之间，从任意一个标记位置在边缘处入针，这里从短绒布对应位置入针，将防滑垫折入一小部分。入针同时穿过3块布。将线拉出。尾部预留一点线头。同一个洞眼再穿一次。然后从相邻的标记位置边缘穿入，防滑垫折入。缝针同时穿过3块布，这时将尾部线头从下往上在针上绕一下，将线拉出。可以看到这里有这样一条线，往下继续穿入标记的边缘，防滑垫折入。同时穿过3块布，然后将尾部线头从下往上绕一下，
拉出。这里有这样一根横线，这就是包边缝合的方法。继续穿入对应位置。绕线，将线拉出。大家注意，绕线时不要扭起来，始终保持一个方向。防滑垫折入时，边缘尽量绷紧。继续缝合，缝的过程中布会滑动，大家边缝边调整一下。
另一个线头按照同样的方法缠进去即可，我就不重复演示了。这样防滑垫就缝好了，同时鞋底就制作好了。这里水溶笔的痕迹会在清洗当中去掉。往下按照同样的方法制作另一个鞋底即可，我就不重复演示了。完成了鞋底，接下来沿着鞋底边缘的线头挑针钩织低帮部分。这里低帮分两个部分讲解，先钩织第一部分，完成后沿着第一部分边缘钩织第二部分。我们先来学习第一部分的钩织方法。来看图解，这里不同尺码第一部分的圈数及针数不同，大家注意，往下各部分我均以最小码为例进行演示，其他尺码具体圈数和针数可参考对应图纸。先来看第一部分的图解，这里采用绕圈的形式钩织，用到的针法有锁针、短针和拧拔针，请看我演示。为了方便大家看得更清楚，这里我用其他颜色做演示，具体的线材、配色以及钩针的型号，请参考对应产品的详情页和纸质图解。首先来起针，拿起鞋底，可以看到边缘有这样一根一根的小横线，这里调小横线位置钩织，鞋底面积稍大的位置为鞋头处，另一端为鞋尾处，将防滑垫的一面对着自己，鞋尾朝上，找到这一端比较居中的位置，然后从居中位置往左找到第二根小横线，在这里起针，钩针从下往上挑起对应的小横线。为了牢固，将编织线打一个结，留出一个线圈，将线圈套到钩针上，钩出线圈，稍作调整，将线在左手小拇指上绕一个圈，从食指与中指之间穿过，钩针在线的左侧，往下立一针锁针，作为短针的起立针，钩针逆时针绕线，将线从线圈里面钩出，这就是一针锁针。这里短针起立针不算一针，往下穿入同一个洞眼，这里把起针的线头放在钩针上方，顺着织物纹理藏进去，接着绕线，将线钩出，这时钩针上有两个线圈，绕线一次穿过，一针短针就完成了。在这一针短针的针目上做好标记，挑起上方 V 形状的两根线，扣上胶扣，没有胶扣时用别针或者回形针代替。这是第一针短针，往下按逆时针方向挑相邻小横线，勾一针短针，穿入
注意产线头。绕线，将线勾出。然后绕线，一次穿过钩针上的线圈。往下分别挑小横线，一一对应钩短针，把这对应上方有一个 V 形状的辫子，这一圈针数与鞋底缝合的针数对应，具体针数也可以参考对应表格。完成后在交扣的位置拧拔。钩针挑起，交扣的辫子绕线，将线勾出，一次穿过钩针上的线圈，拧拔完成。这里拧拔后会有这样一个辫子，这是拧拔针的辫子，这里拧拔针不算一针，将辫子拉紧，不然后面容易多针。这样第一圈就完成了。接着勾第二圈，这一圈为拧拔针针法，为了斜边纹理比较好看，我们在第一圈短针的入针位置勾一圈拧拔针，此时线头位于第一圈上方，这里我们用镀线的方法将线头带到下方，先拉大线圈，将线团从线圈里面穿出，拉紧线头，往下找到第一圈的入针位置，可以看到这里短针与鞋底之间有缝隙，我们在缝隙处入针，这里在第一针短针下方的缝隙入针，将线勾出。注意此时防滑垫的一面对着自己，短绒布的一面位于里侧，往下穿入相邻洞眼，绕线，将线勾出，一次穿过钩针上的线圈，完成一针拧拔针。后面分别穿入短针下方的缝隙，一一对应钩拧拔针。
就完成了。下面勾第三圈，同样防滑垫的一面始终对着自己，钩针穿入记号扣的洞眼，挑起上方整个辫子，将里侧的线勾出，立一针锁针作为短针的起立针。同样，短针起立针不算一针，同一个洞眼勾一针短针，在这一针的针目上做好标记。往下分别挑第一圈短针的针目，也就是上方 V 形状的辫子，一一对应勾短针，注意不要挑到第二圈领拔针的辫子上。把这一圈勾完，勾完记号扣的前一个针目，往下穿入记号扣位置勾领拔针，同样这里领拔针不算一针，将其拉紧，这样第三圈就完成了。继续往下钩织，往后不同尺码需要钩织的圈数不同，具体大家请参考图纸。后面都是不加不减勾短针，针法与第三圈相同，方法比较简单，我就不往下演示了。勾完第一部分后不需要断线，后面继续勾第二部分。这里我已经完成了第一部分的相应圈数，往下钩织第二部分。首先勾第一圈，从这一圈开始需要分出鞋头区域，将鞋底面积稍大的一侧对着自己，在这里找比较居中的位置，然后从居中位置分别往两边数15针，在对应一针上做好标记。这两个记号扣位置要对称，如果不对称可以左右调整几针。两个记号扣之间包含记号扣上的两针，一共有30针。大家注意不要多针和少针。无论大小尺码，鞋头针数一样。标记好鞋头位置，往下开始钩织。接着之前的线头，立一针锁针作为短针的起立针。
短针起立针不算一针。往后遇到起针处为短针时，先勾一针锁针起立，然后在下方对应的洞眼勾一针短针。并做好标记。往后短针起针方法都一样，后面我就不详细说明了。往下分别挑针目，不加不减勾短针，一直勾到鞋头记号扣的前一针处。勾完记号扣的前一针，往下到了鞋头区域，先不加不减勾四针短针。勾完第一针，把记号扣移到上方。后面继续勾第二针。第三针，第四针，往后钩织中长针。中长针的钩法为：钩针绕一次线，穿入对应位置，绕线，将线钩出。这时，钩针上有三个线圈。绕线一次穿过，一针中长针就完成了。我再演示一次中长针的勾法。钩针绕一次线，穿入相邻针目，绕线将线勾出，然后绕线一次穿过钩针上的线圈，相邻位置继续不加不减勾两针中长针。一、二，加上前面两针，这里一共勾了四针中长针，后面钩织长针。长针的勾法与中长针相似，钩针绕一次线，穿入对应位置，绕线将线勾出。钩针上有三个线圈，绕线穿过前两个线圈，剩余两个线圈继续绕线一次穿过。一针长针就完成了。我再演示一次长针的勾法。绕线穿入，绕线将线勾出，然后绕线分别穿过钩针上的前两个线圈，重复两次，一次，两次，往后继续不加不减勾十二针长针，加上前面两针，一共有十四针。大家注意不要多针和少针。
一个教扣，还有七个针目。不包含教扣的针目。先不加不减，勾四针中长针。一、二、三、四，后面一对应勾短针。到了教扣位置，对应勾一针短针。教扣移到上方，这样鞋头区域就钩织好了。后面不加不减勾短针，一直勾到开始的教扣前一针处。勾完教扣的前一针，最后挑教扣位置紧拔。拉紧紧拔针。这样，第二部分的第一圈就完成了。继续勾第二圈，先起针勾一针短针。做好标记。往下不加不减勾短针，一直勾到鞋头教扣的前。这里为长针减针，钩针绕一次线，穿入相邻位置，绕线将线钩出，然后绕线穿过前两个线圈，此时剩余两个线圈，这个是长针的未完成针。相邻位置继续勾一个长针未完成针，绕线穿入，将线勾出，绕线穿过前两个线圈。钩针上有三个线圈，绕线一次穿过，
一个长针减针就完成了。这里两个长针合并成了一针，少了一针长针。往下继续一一对应勾两针长针。完成后勾一个长针减针，分别挑相邻的两个针目，勾织长针未完成针。一、二，然后绕线，一次穿过钩针上的线圈，完成长针减针。这里两个减针之间间隔了两针长针，也就是隔两针进行一次减针。往后按照隔二减一的规律再勾两次减针。将教扣移到上方，这样鞋头部分就完成了。将织物向外突出，防滑垫的一面朝外，后面不加不减勾织短针，最后剩余两针暂时不勾，也就是交扣的前两针处。勾完倒数第三针处，往下勾织短针减针，钩针穿入相邻位置，绕线将线勾出。钩针上有两个线圈，这个是短针未完成针。最后一个针目位置继续勾一个短针未完成针，穿入将线勾出。此时钩针上有三个线圈，绕线一次穿过，一个短针减针就完成了，两个短针合并成了一针。往下在交扣位置拧拔，
拉紧。这样第二圈就完成了。接着勾第三圈，针法与上一圈相同，鞋头与鞋尾都需要减针。先起针钩织短针，在对应位置做好标记。后面不加不减勾短针，一直勾到鞋头的前一针。勾完鞋头前一针，后面一一对应勾三针短针。注意在第一针上做好标记。完成后，两针中长针。后面一针长针，然后钩织长针减针，往下继续一针长针。一个长针减针，这里隔一针进行一次减针，往后按照隔一减一的规律继续勾三次减针。
然后不加不减，勾两针中长针。后面一个长针减针。完成后一针长针。后面继续一个长针减针。往下按照隔一减一的规律继续勾三次减针。完成后相邻位置勾一针长针。后面两针中长针。记号扣位置对应勾一针短针。记号扣移到上方。这样鞋头部分就完成了，剩余部分不加不减勾短针。勾完记号扣的前一针，在记号扣位置拧拔。拉紧。这样第四圈就完成了。接下来勾第五圈，鞋头仍然需要减针。先起针勾之不加不减的短针，一直勾到鞋头的前一针。
公王就扣前一针进行顶拔。拉紧。这样第五圈就完成了。同时低帮部分就完成了。由于高帮部分入针位置有变动，这里需要断线。先勾一针锁针固定，预留5厘米左右的线头，断线，拉紧，尾部铰扣可以取下。这个线头可在钩织高帮部分的时候藏进去。大家看，这就是低帮部分完成后的样子。完成了低帮部分，往下钩织高帮部分。这里高帮部分左右脚起针位置不同，右脚在鞋头一侧起针，然后钩织到鞋尾，最后钩到鞋头。左脚则在另一侧起针，然后沿着鞋头边缘钩织到鞋尾，再勾到另一侧。这里我先讲解右脚的高帮部分。来看图解，高帮部分为往返编织，沿着低帮边缘一排一排往上勾。为了方便观看，这里采用平铺图展示，用到的针法与之前一样。下面请看我演示往返编织的方法。先找到右脚高帮的起针位置，将鞋头正面对着自己，这一面纹理比较整齐，找到鞋头左侧最后一圈处，找到最边上的中长针位置，也就是这里，钩针挑起中长针的针目，重新拿起线，按之前的方法打好结。勾出线圈，稍作调整。接着立两针锁针作为中长针的起立针，在第二针锁针的边缘调两根线，做好标记。这两针锁针算作一针中长针，后面往左挑相邻针目，勾一针中长针。勾的过程中，把起针的线头放在钩针上方，顺着织物纹理藏进去。往后分别挑针目，不加不减勾。
五排，每一排钩之前都需要翻转一下织物。针法钩织都一样，这里我就不演示了。钩完最后一圈后进行断线，线头藏到织物里面即可。钩的过程中注意不要多针和少针，大家可以勾完一排后核对一下针数，这样左脚的高帮部分就讲解完了。完成了鞋子的主体部分，往下安装配饰，先进行丝带的安装，完成后缝合蝴蝶结。这里我先安装右脚的丝带，找到高帮部分，最后一排的首尾处。这里有一个开口，往下沿着开口，从最后一排长针的缝隙处穿入丝带。先剪取合适长度的丝带，不同尺码长度不同，具体请参考图纸。同时大家也可以根据喜好自行选择需要的长度。剪好丝带，然后将这两端烤一下边。接着将丝带上下对折，拿起鞋子，找到最后一排的开始位置，先空格两针，从旁边缝隙穿入，从里往外穿出丝带。然后再隔两针，从旁边缝隙